2020年，印度经济遭遇大滑坡，超级大国梦碎。而相比较于中国经济的强势崛起，印度问题出在哪？2019年的时候，印度 GDP 超过英国，首次跻身世界第5大经济体。当时印度上下可谓是充满信心。有意思的是，此前在印度一直有一个说法，那就是印度将在2020年成为超级大国。然而，2020年已经过去，印度不仅没有成为超级大国，反倒开始走下坡路了。根据最近英国机构的统计，在2020年，英国 GDP 再度超过印度，而印度也一下子掉到了第6的位置。受到疫情影响，印度经济遭受重创。国内近1/4的经济活动因全球以及国内需求的减少而面临崩溃。当时2020年第2季度的 GDP 就比2019年低23.9%。此次疫情影响到全球，而印度作为疫情确诊仅次于美国的国家，自然受到很大的影响。不过2020年也有表现亮眼的国家，中国在2020年 GDP 实现2%的增长，成为疫情下全球唯一正增长的主要经济体。英媒指出，由于在疫情中采取不同的经济恢复策略，中国经济增长了5年，而印度的经济却被推迟了5年。印度与中国之间的经济差距一下子反而再度扩大了10年，而其差距最直观的体现就是在人均 GDP 上。作为全球唯2的2个人口超过10亿的国家，中印人均 GDP 最能体现两国的经济情况。在2018年的时候，中国人均 GDP 为$9580，而印度人均 GDP 为$2038。因此，中国的人均 GDP 是2018年印度的4.7倍。到目前，印度的人均收入仅是中国人均收入的1/5。英国机构表示，疫情影响了印度经济的发展，但是在疫情到来之前，印度经济也一直在失去动力。印度经济增长放缓是多种因素融合的结果，包括银行体系的脆弱性、对改革调整不及时以及全球贸易的减速。在新冠疫情爆发之前，印度的 GDP 增长率在2019年就跌至2011年低点4.2%，低于上一年的6.1%，约为2016年8.3%增长率的一半。印度经济改革不可谓不频繁，但经常收效甚微。其中有一个重要的原因，那就是改革往往会忽视底层群众的诉求。就拿最近在印度闹得沸沸扬扬的农业改革来说，我们知道此次改革遭到广大印度农民的反对，几十万农民开着拖拉机前往首都抗议。从这个例子就能看出印度经济发展的症结所在。据统计，2020年印度人均 GDP 甚至低于邻国孟加拉。尽管凭借庞大的人口体量，印度经济能在全球排上号，但发展不会及最底层的民众，反而只会拖累自己的发展。如今印度社会似乎有把经济下降的锅完全甩给病毒，但忽视根本问题，注定只能自欺欺人地做着超级大国的梦。